各位大家好，欢迎来到猪猪队友的频道，我是 Sky， 我是 Wendy。自从Chenny开始会翻身之后，我们的世界就变了。现在真的体会到为什么大家都说前3个月最好带了。虽然我们是非常开心Chenny会翻身，但是因为他现在就开始蠕动来蠕动去，所以我们就要随时注意地板上面有没有一些小物杂物，或者是呢他有没有翻到一些危险的地方。虽然我们家之前就有买过扫地机器人，但是因为当时我们买的是比较基本款的机型，没有避障功能，所以呢，我们每一次在出动扫地机器人之前，都一定要把家里的地板收拾干净。那导致于说，我们很久没有出动，因为我们最近家里真的是太……哎呦喂呀！难怪我觉得我怎么脚一阵热热的 ，Chenny 要换个衣服啦。Oh no！ 就像这样子 ，Chenny 有时候也会大吐奶，所以我们家其实散乱着各种不同的东西，有衣服，有他的玩具，还有一些我们自己的杂物。好，我们家Chenny强势回归。所以呢，今天我们就要来看一下我们刚刚收到热腾腾的 iRobot 2022最新机型润把 J7 Plus。这一台呢也号称是鹰眼神机哦。那如果不想错过精彩影片，记得先订阅我们频道，也不要忘记追踪我们的 FB IG， 才不会错过我们的最新消息哦。最吸引我们的功能就是它有聪明 AI 视觉避障，所以它知道哪边该扫，哪边不用扫。因为我们家之前的扫地机器人它是没有这种视觉避障，它是用红外线去感测，所以它有时候就会去撞到墙壁然后沙发就乒乒乓乓的非常吵，而且有时候地上会有一些袜子、杂物或是电线等等的，它也不会去辨识，所以它就很容易去缠到，然后就需要我们去解救它。市面上很多的扫地机器人他们是只要侦测到有障碍物就会马上避开，但是一些软性的家具像是垂地的窗帘，或是有些人的床罩是垂地式的，那些地方其实都很容易滋生灰尘，藏污纳垢。那这一台 J7 Plus 呢，它是用试探性轻触的方式，所以这些边边角角呢也能够扫得很干净。噔噔，它看起来是不是非常的有质感？它的中间是像发丝纹那样子，然后有一点雷射光的感觉，看起来就很有现代科技感。那它的镜头呢就在它的前方，而且它的镜头本身呢带有 LED 的灯，所以即便是在昏暗的环境，像是柜子底下、沙发脚下这些地方呢，它都可以清楚的辨识。而且呢，它在如果辨识到有障碍物的时候，它会传送这个障碍物的照片到你的手机里面，那你就可以透过 App 去告诉它说这个障碍物是不是永久存在的。超级强，真的是很智能。假设有些东西呢，它是永久存在的，那这个时候我们也可以跟润把 J7 Plus 说，这个地方是一个禁区，你就以后不用再过去了。这样子，我们启动扫地机器人之前就不用一定要把东西收得很干净了，甚至我们不是在家的时候，也可以直接用 App 来操作。如果家里有一些区域是特别容易脏的，例如说餐桌底下很容易会有零食碎屑等等的，在 App 上面就可以设置小范围区域的清扫，它又叫做标靶清扫，这样子扫地机器人就会特别针对那一区加强做清洁。像我们之前的扫地机器人，如果我们只想要清扫某个特定区域，我们就必须要启动它，然后整个家又要再重扫一次，就会比较花时间，甚至我们会拿纸箱或是直接用脚阻挡出一个区域，让它在那边清扫，这样以后就不用这么麻烦了。还有一个很贴心的功能就是降噪清扫，因为以前Chenny睡着之后我们就怕吵醒他，就不敢再开扫地机器人，这也是导致我们家扫地机器人越来越不常开的原因。但是 J7 Plus 它就是有降噪清扫的功能，所以可以设定说它经过特定的区域的时候，它会降低噪音通过，这样就不怕吵醒宝宝了。第二个我觉得很赞的地方就是它有集成座，因为我们家呢其实是在大马路旁边，所以我们家常常呢都会有很多的灰尘。那扫地机器人去清扫也是一样，就会收集大量的灰尘。只是因为我们之前的扫地机器人它是没有集成座的，所以就变成手动要自己清，它通常大概3-4次就会满了。
那我们有时候就会因为没有去清理集成盒，反而就不能使用扫地机器人。对，因为它里面如果很多灰尘的时候，它是没有办法再持续吸的，然后我们就懒得清，就想算了，下次再用这样。但是这一款润拔 J7 Plus 它是有附集成座的，那每一次扫地机器人回冲的时候，它就会自动把集成盒里面的灰尘啊、垃圾吸到这个集成袋里面。那一个集成袋呢，它大概是可以收集3个月到6个月的垃圾量。在清理的时候啊，只要这样子拿起手把，就可以直接把它倒到垃圾桶里面，完全不用弄脏手。我觉得这真的是拯救了我因为平常都是我要去清那个集成座。我也清很多次。真的假的？我清很多次。那我们家的灰尘真的是太多了。在 iRobot 的背后啊，你可以发现有这一个绿色的橡皮接口，它会跟我们集成座上面的这个接口啊100%的密合，形成一个真空的吸尘轨道。有些扫拖合一的机器人啊，他们会牺牲这个接口，就直接从主刷那边把集成盒里面的垃圾啊、灰尘吸到集成袋里面。那如果说抽吸不确实的话，在底座附近就会留有一些垃圾啊、灰尘的残留。现在市面上有些扫地机器人已经开始都有这种集成座了，不过这种集成座最大的缺点就是通常它的高度呢是比较高的，所以还要另外找位置放。这一款是就我目前所知最低的，它只有33.8公分，所以更可以融入各种家庭使用的情境。除了集成座的高度降低之外啊，扫地机器人的本体它的高度也降低了。这一款 J7 Plus 它的高度呢是有8.6公分。那如果跟一些动不动就是动辄10公分厚度的扫地机器人相比呢，它就更可以深入沙发底部啊，或者一些柜子底下去做清扫。它的 App 功能其实是非常的齐全。刚开始使用的时候，要先让机器人出去跑个2-3次，建立好地图。那在之后呢，你就可以分区的清扫，也可以建立你要清扫的一个顺序，甚至连你清扫的时间，它都会预估出来给你看，蛮适合比较大坪数或者有很多房间的使用情境。那如果你们家里是楼中楼啊，或者是透天厝的话，也不用担心，因为它最多可以储存10组地铺。但是呢，小缺点就是你要自己手动把它拿上楼、拿下楼清扫。iRobot 的 Home App 也会不定期的更新，只要有更新呢，就是代表有推出新的功能。等于说呢，你只要买了 iRobot， 你就是拿到永久的升级 Pass 的感觉。好，那最后来讲一下它的缺点我们上一台扫地机器人它是扫拖合一的，所以就不需要再额外买拖地的机器人。但是 iRobot 他们家强调的是专业分工所以他们的拖地机器人呢是要额外再购买的。不过 iRobot 的拖地机器人可以跟扫地机器人复制同一张地图，串联扫拖的功能，可以自动做到先扫后拖，所以就算是我们不在家，它也可以自己去完成先扫地加后拖地的功能。最后就来讲一下价格的部分，这一台润拔 J7 Plus 确实价格比较不亲民，但是相对的，它也可以帮你节省很多的时间。第一个是我们不用花太多的时间去注意它有没有去缠到电线啊，或是卷到袜子需要去救援它。另外呢，也因为它不用常常去清理扫地机器人里面的集成盒，只要久久去清一次集成座里面的集成袋就可以了。这样子呢，也大幅减少了我们清理的时间。随着小朋友越长越大，他之后一定会有越来越多的玩具，像是乐高就很容易撒个满地，但是 J7 Plus 就能透过 AI 智慧去学习辨识更多的障碍物，这样即便我们要出门呢，都不用特别收拾地板，简直就跟忍者一样，可以穿梭在我们的家里耶。好的，那接下来我们就有实际操作给大家看看，它是不是真的像忍者一样这么厉害呢？现在呢，我们就来实际示范给大家看。第一次开始使用之前要先让它在家里跑个几次，它才能建立好地图。那我们目前呢已经建立完地图了，现在呢就直接来开始新工作，而且它是可以设定家里的不同区域，就可以针对不同的区域去做特定的清扫。那我们今天就来示范一下走廊这个位置。哦，它已经用非常快的速度来到了我们的走廊区。接下来它会怎么清扫呢？这里我们放了几个障碍物。哇，它真的完美避开耶！完美避开，不错哦，很精准，算精准。我们刚好都挡在马路中间的位置，让它可以避开。接
束之后，它就会自动的吸尘，然后就到集成袋里面去。在每一次清扫完之后啊，我们就可以在 App 上面看到 iRobot 刚刚清扫的轨迹。另外呢，它还会记录下它刚才所有拍下来的障碍物，像我们刚才放了臭袜子，放了耳机线，放了小鸭子，在这上面全部都可以拍到。而且呢，你可以选择这个是暂时的障碍物，还是它是永久的禁止进入的进入区。那如果是暂时的障碍物呢，我们也可以选择把它贡献到这个资料库里面。这样子呢，它就会透过 AI 智慧去学习，下一次它再次遇到袜子的时候，它就知道这是袜子，我要避开。这真的蛮厉害的而且感觉是会越用越上手。对，所以如果刚开始使用 iRobot 的时候啊，也许会觉得，怎么好像没有想象中那么厉害？但是其实透过这样一次一次不断的 AI 智慧学习，它就会变得越来越会辨识这些所有的物体。好的，那以上就是我们开箱这一次 iRobot 最新的 Roomba J7 Plus。我们已经很久很久没有自己吸地板了，尤其是有了小孩之后，真的是没有力气，所以呢，更需要它以后就来帮我们打扫家里啦。我觉得这一次升级最有感的就是它可以直接避障的这个功能，我真的是超爱。我知道你已经受不了原本那一台很久了，对，因为我很常需要去拯救它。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啦，喜欢我们的影片记得订阅、分享、按赞，不要忘记开启小铃铛，才不会错过我们最新影片哦。那我们就下一集见啦，拜拜，拜拜。看一脸你们在笑什么的？可以，你吃的很开心。你看我的手，全部都是。